秋天的黄昏，一人独坐在沙发上抽烟，看烟头白灰之下露出红光，微微透露出暖气，心头的情绪便跟着那蓝烟缭绕而上，一样的轻松，一样的自由。不转眼，缭烟变成缕的细丝慢慢不见了，而那霎时心上的情绪也跟着消沉于大千世界，所以也不讲那时的情绪，而只讲那时的情绪的况味。待要再画一根洋火，再点起那已点过三四次的雪茄，却因白灰已积得太多，点不着，乃轻轻的一弹，烟灰静悄悄地落在铜炉上，其静寂如同我此时用毛笔写在中指上一样，一点的声息也没有。于是再点起来，一口一口的吞云吐露，香气扑鼻，宛如微红已翠，温香在报情调。于是想到烟，想到这烟一股温煦的热气，想到室中缭绕暗淡的烟霞，想到秋天的意味。这时才想起，向来诗文上秋的含义并不是这样的，使人联想的是萧杀，是凄凉，是秋扇，是红叶，是荒林，是凄草。然而秋却有另一意味，没有春天的阳气勃勃，也没有夏天的炎烈迫人，也不像冬天之泉入于枯槁凋零。我所爱的是秋林古气磅礴气象，有人以老气横秋骂人，可见是不懂得秋林古色之滋味。在四时中，我于秋是有偏爱的，所以不妨说说。秋是代表成熟，对于春天之明媚娇艳，夏日之茂密浓深，都是过来人，不足为奇了。所以其色淡，叶多黄，有古色苍龙之楷，不单已葱翠峥嵘了。这是我所谓秋的意味。大概我所爱的不是晚秋，是初秋，那时宣气初消，月正圆，蟹正肥，桂花皎洁，也未陷入凛冽萧瑟气态，这是最值得赏月的。那时的温和如我烟上的红灰，只是一股熏熟的温香罢了，或如文人以排脱下笔惊人的格调，而渐趋纯熟练达，弘毅坚实，其文读来有深长意味。这就是庄子所谓正得秋而万宝成，皆是的意义。在人生上最享乐的就是这一类的事，比如酒以醇以老为佳，烟也有和烈之变，雪茄之佳者远胜于香烟，因其味较和。倘是烧得得法，慢慢的吸完一支，看那红光炽发，有无穷的意味。鸦片无不知，然看见人在烟灯上烧，听那微微滑苞的声音，也觉得有一种诗意。大概凡是古老、纯熟、熏黄、熟练的事物，都使我得到同样的愉快。如一只熏黑的陶锅，在烘炉上用慢火炖猪肉时所发出的锅中徐吟的声调，是使我感到同官人烧大烟一样的兴趣。或如一本用过20年而尚未破烂的字典，或是一张用了半世的书桌，或如看见街上一块熏黑了老气横秋的招牌，或是看见书法大家苍劲雄深的笔迹，都令人有相同的快乐。人生世上如岁月之有四时，必须要经过这纯熟时期，如女人发育
健全遭遇安顺的，亦必有一时徐娘半老的风韵，为二八佳人所绝不可及者。使我最佩服的是邓肯的家具。世人只会吟咏春天与恋爱，真无道理。须知秋天的景色更华丽，更辉奇，而秋天的快乐有万倍的雄壮、惊奇、兜利。我真可怜那些妇女实践偏狭，使她们错过爱之秋天的宏大的赠赐。若邓肯者，可谓识趣之人。